石头底下都是有这种小蜡螺的，这还有什么玩意儿？有外号黑胆壳，这叫黑胆壳啊，黑胆壳，刺都掉了，这个拿回家做个工艺品吧。这里还有个小可爱，看到没？小寄居蟹啊，嘿，哎，这小寄居蟹，看到没？从小就霸占了别人的房子，走吧。我听那个赶海的老大爷说，这个螺叫做牛眼螺，说特别好吃。他问我在哪捡的，那我能告诉他吗？是吧？你们说我是告诉他还是不告诉他？真的特别好吃，就是有点难挑。这里还有一个小扇贝啊，啊，这个也叫情人贝。哇，回家蒸个粉丝挺好吃的，熟了。这个小可爱啊，看到我来了，他想逃跑了，看到没？想往沙子里边卧沙呢，这个啊，想跑，没门儿。我来了，你还能跑得了吗？这个叫老虎蟹啊，也叫鬼头蟹、鬼面蟹，这面有点脏啊，哎，但是还挺漂亮的啊，收了。这里还有个，这叫什么螺呀？哎，丁螺啊，小丁螺，这个回家辣炒挺好吃的，但是个头太少了啊，就这一个。仔细的看看啊，这个雪蛤正张着大口呢，哎呦！哇，一说话，让他听见了，闭口了，叫他听见了，可能哈。这一个雪蛤真的很补血的，它里边你给它杀了以后，里边都是血，很补血的。